新竹县海岸刮起风沙，这浪高更是有4.9米。灾害应变中心公告呢，包含了新月、凤坑沙湾以及新港山脚坡头渔港列为警戒区，禁止民众观浪戏水。那么渔民们一早，他们也是到了港口哦，把这渔船给绑紧固定，避免被吹走损坏。 中台小犬登陆，新竹县海岸达8级阵风，浪高4.9米。灾害应变中心就公告竹北和新丰沿海渔港为警戒区，禁止民众观浪戏水。我身后的那个现在我们那个港边以及沿岸都有飞沙飞沙非常严重所以说来这里也不适合在台风天因为沙子飞起来打到我的眼睛。 也张不太开所以大家要非常小心台风天尽量不要到有水的地方或者海边来游玩或者来观海浪。 刚整建完工的凤坑沙湾，大风车快速旋转，海风席卷狂沙，光站立都很难。防风林、草堆剧烈摇摆，连警示牌都跟着晃动。消防人员设置3角锥，防止民众靠近。渔民们一早已来新丰坡头渔港检查渔船状况。适逢退潮，上百艘舢板搁置港边沙堆边，绑紧绳索固定。你手边有几艘船2、3艘。2、3艘。哎，对。嘿，然后今天是来再 check 一次。对。 那今天的船的状况你觉得怎么样？还好啦，虽然现在是退潮的状况，然后渔民现在正在把他的渔船固定住免得待会风大或者万一有加大雨势的时候，那个停靠的船舶会有发生碰撞或者危险。 乡公所上午巡视路树、电杆、反光镜倒塌，做紧急处理。沿海警戒将持续到周5上午，提醒民众减少外出，保障自身安全。